第一个呢，请各位就是把开发人员这个叫出来，不过因为每个人版本都不太一样哦，那所以呢你就切到那个 Visual Basic。 那切过来之后的话，接下来哦，特别注意哦，我的习惯是会把这个视窗哦， Visual Basic 的视窗稍微再缩小一点点，让它叠在上面。主要原因是因为哦，叠在上面主要可以怎么样呢，一边看着你到底要做什么动作，然后去撰写下一个步骤。也就是说呢，这些东西都不是死的，都是活的。你就是其实有点像是你把一连串的动作把它写，先预先写在这个 VBA 里面，那将来呢透过一个按钮就可以帮你去执行你刚刚的所有的动作。那不过呢，你可能需要学会几件事。第一个就是说，如果去控制那个 Excel 里面的所有的视窗上面看到的那些东西啊，那些东西比如说储存格或者是说像范围，或者像栏列、工作表、工作簿等等的，那这些东西呢，在 Excel VBA 里面它都会把它当成一个物件，也就是你可以透过物件去控制呢画面上所有的一切动作。那也就是 Excel 里面，它把所有你看得到的东西都变物件，用物件导向的观念去让你去可以去操作。所以你要能够了解上面的物件，比如说储存格就是 Cell 加 S 的啊 ，sales， 因为它是一个集合复数哈、哦，那你告诉他哪一个 sales 哪一栏哪一列的，给他一些讯息，那这样的话你可以透过这样的讯息去控制，那也就是说将来只要你了解那个物件，你就可以去控制这个 Excel 里面所有发生的动作。那做法上面，我们用实际上的例子来看好了。比如说呢，我们要产生的是一个按钮叫门号好了，假设我们今天需求大概就是这边，不过这个按钮这个现在你们是没有了，不过我先把它做出来，那会有个清除哈、哦。那做法上面第一个，我先把这边资料先删掉一下好了。那我要需要什么呢？第一个就是说帮我在这个储存格里面，那这个储存格呢，特别注意，我刚刚讲过有个物件名称叫 sales， 它的就 sales 的话其实英文翻应该叫细胞吧。那这是他把它当一个 cell 或者格子了。那这里的话呢，第二个你要必须给它什么？给它一个哪一列？它会先是列在哪一栏？所以我们的写法这边第一个了。如果我今天要写一个按钮的话，一，我们要先在那个 Visual Basic 打开。第二步特别注意把 Visual Basic 打开之后的话呢，请特别注意呢，如果未来你们要撰写那个 VBA 的话，请注意呢，千万要注意先在这上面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记得不要在那个工作表里面任何一个地方直接输入了。记得反正你要建立那个 VBA 的话，第一个步骤就先建一个模组。这个时候呢，其实理论上只要建一个就好了你不要有这些同学因为可能视窗被遮住就一直插入模组，插入好多个，然后呢程式写好重复的东西写一样写一堆特别就只要一个就好了你可以看到，你如果按右键它会有个插入模组的一个选项，那只要一个就好了因为目前呢我们程式没有写那么复杂。那未来当然如果你写得很复杂，你可以利用模组来分类，不同的模组可以放不同的这个你的那个 VBA 程式可以做分类动作。那这个地方我们先做一个模组，游标再放在左右边这个地方空白的地方点一下，再插入特别重要程序透过插入程序，它会自动呢帮你产生你需要的部分程式。那比如说我今天如果需要一个是按钮的话，那这边就是一个 sub 了，这边有看到一个形态，那你用预设的。那它的名称的话假设说我希望呢将来呢按钮上面叫门号，那我就用中文名称好了，当然你这样你可以用英文名称也 OK 门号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呢，按确定之后呢，它会帮我产生一个什么呢，一个 sub 其实刚刚讲过了，就副程式。那个这个副程式呢，将来可以对应一个按钮一个 sub 可以对应一个按钮那这个 sub 我想如果你之前有录过剧集的话应该可以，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其实剧集录下也是个 sub 其实呢剧集跟这个 sub 的差别是，剧集是Excel 帮你写出来的，但是 VBA 是你自己写出来的其实剧集录下来中也是 VBA 啦，只是那个 VBA 是
很多哩啰嗦的 VBA， 为什么？因为录下来的东西啊，可能只要一行的程式，它可能帮你录下来是十行、二十行都有可能。所以有的时候哈、我后来会录制剧集，大部分原因是因为哈、可能某部分的功能我不知道该如何撰写，比如某部分的物件呢，可能使用上面我不是那么，因为那么多嘛哈、那我不知道怎么去操作这个物件的时候，那我可以先怎么样？先录制剧集。知道一下它的操作大概是怎么样，我去看一下它的属性跟方法。因为物件里面呢，你最重要就只要了解两个东西，一个叫属性，一个叫方法。如果你了解属性跟方法之后呢，你大概就知道怎么操作它了。哦 ，OK， 那再把它精简。所以剧集哈、那太啰嗦了，所以你可以再透过录制剧集，再重新撰写程式。啊，以这边来看的话，我们 SAP 哈，那接下第一个，它前面是一个 public。Public 是共用的，也就是说，如果这样你要跟其他的专案共用的话，是 OK 的。不过这里其实因为我们只有一个专案了、所以这个有没有 Public 不是那么重要，但你把它删掉也没关系啊、然后一个 Sub 名称叫门号，后面有一个小刮弧是要传递什么？传递引数的。那不过目前我们不需要传递任何引数，那一定会有个 End Sub， 所以它的结构、非常的这个结构呢、其实非常简单。那记得就是说，你这个头跟尾一定要都有啊，你不要像之前有同学不小心把 end sub 给删掉，你程式就一定无法执行的，因为你有头无尾哈、OK， 特别注意哈、那接下来程式要怎么撰写呢？接下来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那个就是比如说一个结果输出到某个储存格啊，特别注意啊、它的逻辑一定是后面的东西串接完再丢到前面，以前是一加一等于二啊。那你现在倒过来是二等于一加一，是后面加完之后再丢到前面哦。这个 VBA 程式叙述跟以前的数学不太一样，刚好两边是颠倒。所以如果我今天要输出什么，输出到储存格的话，那特别注意就是你这边 sales 啊，前面要意思说输出到哪里，后面是要输出什么。所以呢 sales 刮弧前刮弧呢，那我要输出到第四列逗点之后的话呢，哪一栏你可以用双引号，我要输出到一栏 ，OK， 然后呢，等于什么呢？等于前面的叙述告诉他说，你帮我输出一些东西到那个什么？字会不会太小？因为这个投影哦，因为一般如果在那个电脑教室上课会有那个切换，我把字稍微再放大一下好了。OK， 好，类似像这样，你就打一个叙述。那打字的话呢，你就打小写没关系。打完小写之后哈、你移开呢 ，sale 那个第一个字会变大写了。OK， 那等于什么呢？后面的话呢就是串接。我们用刚刚那个逻辑，就是如果用刚刚的那个test 函数哈、假设我们用 test 函数的话，那不过特别注意啊、如果说你今天是用那个 test 函数在那个什么呢，在 Excel 里面叫 test， 可是呢哈、在 VBA 里面用的函数跟 Excel 里面用的函数是不一样的函数哦，两边有部分的函数名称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呢部分的名称是完全不一样，两边虽然有相似的地方但是不相同。 OK， 所以呢如果说我今天呢要把刚刚的这个东西输出的话，其实你就是类似的地方啊，09有没有，我先串接，然后后面呢 AND， 那 AND 的串接方法跟那个 Excel 里面一样，但是特别是 end 前后啊 ，VBA 有个规则不一样，就是前后一定要加空白。end 什么呢 ？end 我要把这个电信业者串到后面，所以你后面可以再串一个什么？串一个 F 栏的东西，那就第四列 F 四啊。所以你把我的习惯前面的东西哈、把它复制过来，然后呢这边改 F 09有没有？然后呢把11串过来，串过来之后呢，其实你大概先打到这里啦。比如你执行看看，执行的话呢，上面会有一个。执行的按钮，你可以把这个按钮给执行一下。OK， 你会发现哈、它帮你输出的话是911，零的话去掉，因为里面的话都是数字，所以它会把你当成数字输出，零去掉。后面还没打完，所以你可以什么 end 啊，你要记一样啊，空白，然后 end 什么呢 ？end 后面呢再加一个减的符号，所以呢一个再 minus 减的符号。你再输出一下，反正你就边打边输出啊。有没有？因为有减的符号，所以它帮你把它当文字来看待。然后后面的话呢，还要加什么呢？再加上零九一，然后再加区码，所以 end。
然后区码的话呢，其实叙述方法就是 sales 四的居栏，叙述方法一样，可是我希望呢，输出的时候哈、哦，假设你直接呢这个拉过来了，其实我的习惯按 Ctrl 键 ，Ctrl 键拖拉其实就是 Ctrl C Ctrl V 好，然后把它居栏输出，那你会发现这个时候什么0911啊 minus 啊84，哎少一个零，对不对？所以呢，我需要怎么样把它格式化再输出？那格式化再输出哈、啊，在 Excel 里面是用 test， 可是 VBA 里面哈、啊，它名称函数名称改叫 format， 其他都一样。所以呢，你在外面包一个 format， 前括弧，然后呢移到后面哈、啊，一样逗点，再加上呢三个零，前后一定要双引号，再加一个后括弧，哎，把它 format 成000之后再输出，然后把它执行看看。哎，084就出来了，然后后面的做法一样，所以请你可以怎么样，把那个这一段程式呢再复制一下，贴到后面，其实做法跟刚刚一模一样，贴到后面，然后把这个 G 哈、哦、改成 H， 这样子执行，哎，就完成，有没有？你会发现呢，它输出的结果就会跟刚刚的哎我们要的结果一模一样，但是呢，这个时候哈、哦，我们其实只有输出一列而已啦，但是如果说你今天呢希望把它变成多列，哎，所谓的多列就是底下全部都要帮我跑完，你不要只有跑四列这样就结束了吗？当然不是啊，后面还有，那可是第五列怎么做呢？哦，当然这地方你不是说哈、哦、Ctrl C， 然后怎么样 Ctrl V 把四改成五，哦，有没有四改成五，然后第六第七，那这样的话，你恐怕如果这边总共有103列了，底下到103列，那你就必须要一直写，那总共要写个100行，那这样不对哈、哦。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重复执行什么东西的时候，请各位注意啊，你就要学会在 VBA 里面的很重要技巧，就是如果想要重复执行的话，就要想到回圈。啊、哦，如果写过程式的同学应该都不陌的回圈，回圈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哈、哦，帮你去做重复的事情。那如果重复的事情呢，有一个头从第几列尾到第几列的话，哎，那你就记得用 for 回圈就好了。因为 for 回圈就是你有个起始值，有个结束值就 OK 了。啊，但如果有如果没有起始值、结束值的话，可能就是要用其他回圈的。不过暂时哦，在 VBA 里面，大部分用 for 回圈，其实就可以搞定大部分的。这个工作了哈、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那个 for 回圈的撰写方法，其实也非常简单。未来哈、哦，如果说你要再加上一个那个重复的动作的话，那首先哈、哦，第一个你就是把这个下面哈、哦，我先把那个 for 回圈先写出来，写完之后的话呢，我们在第一个 for 回圈的结构一定是 for， 第二个是你要变的那个范围，那所以 for i 的话是一个变数，等于呢第四列到第103列，好，所以你的叙述啊，其实这也蛮直觉的。那这个 i 哈、啊，这是一个变数名称，这个名称呢，你不见得一定要叫 i 啦，你叫其他名都可以啦。不过我习惯，如果是列的话，我用 i； 如果是栏的话，我习惯用 j 啦。哈，这个是个人习惯问题。OK， 好，那 enter 两下，再打一个 nest 意思是说哈 ，nest i 啦，意思就是说呢。它一定会先从第四个数字帮你抓到 i， 然后 next 就是再抓第下一个就5，以此类推，一直抓到103。那也就是说哈、哦，如果你今天希望怎么样，哎，让它全部跑完的话，先做底下做一个回圈，再把刚刚这一串呢、哦、搬到中间，好、哦，把它搬到中间之后的话呢，那我一般习惯哈、哦。搬到中间，因为它没有一个阶层啊，所以习惯上会在那个 cell 这一行哈、哦，按个 tab 键啊、哦，所以特别重要，这个阶层也很重要。将来撰写哈、哦，如果你这个阶层清楚的话，以后出错就比较容易一些些。如果你出错，你那个没有打这个阶层的话，全部打在同一行哦，哇，那看起来会很辛苦哦。好，那打完之后的话，接下来做什么呢？接下来请你把4的地方改成 i 就可以了。那也就是说呢，你把刚刚的4哈、哦、用 i 来取代的话，那它就会在4到103之间呢帮你做变化
啊，所以你只要刚刚打过的是4的话，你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好，打完之后呢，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试一下这个地方呢，程式基本上写好啊，你可以移到旁边哈，然后游标记得放在这个 sub 的中间任意位置，再按下执行，理论上哈，它就全部帮你跑完了，也就是4到103列的所有的储存格呢，通通都会帮你输出你要的结果了。 OK， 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吧，反正这个是最基本的，以后无论说你在做任何的资料处理的时候啦，你需要学会的一，如何在 VBA 里面建一个新的模组，第二个的话呢，在 VBA 里面插入一个程序，好，名称叫 sub， 再来呢利用 sales 物件哦，去把后面的东西串完之后丢到前面，那你可以先写某一列，写完之后呢再去修改一个回圈，那回圈的结构一定是 for， 列的话是 i， 第几列来到第几列，好 OK， 那这些其实不用死背啦，反正多打几次哦，我想你应该就滚瓜烂熟了哦 OK， 这是第一个。那不过哈，做完这个之后的话，当然你需要什么，再一个清除，那其实清除的话也蛮简单的，你可以把上面的门号呢复制贴上到底下，把这个怎么样呢改个清除，就是 sub 名称啊，你可以不用重新自己再插入个程序啦，直接什么拿上面来改比较快，有的其实 sub 这东西啊你自己打也可以啦，不一定要插入函数啊，那最后把这个后面的东西怎么样，把后面这一串怎么样把它全部哈，把它 delete 掉，因为我这边到这边有没有这个里面的东西啊 delete 掉，然后给它一个空字串，所谓的空字串意思是说哈，帮我塞一个没有的东西到储存格里面，那意思就是清除，所以你可以怎么直接执行，全部都清空了 OK， 就这样而已啦哦，啊，这应该不难啦，里面程式没几行，而且都是用理解的哦。那所以第一个请各位哈，把那个门号跟清除这两个程序呢先撰写完毕，待会我们再来看哦，撰写完之后，如果假设了哈，你需要一个按钮给他的话，当然其实这个按钮不是必要的，而不是说你做完 sub 一定要按钮，像我很多时候哈，程式写完，如果我只是要那个结果执行完我看到了那就 OK 啦，你就不需要按钮，但是有的时候是你经常性会需要有个按钮去触发这个程序的话，那你就需要加这个按钮，或者你给别人使用的时候了哈。OK， 那待会我们再来看那个按钮哈要怎么加，那你们先熟悉一下这些东西，其实常常打就熟了，也不用去特别背它。那我讲过就是说 VBA 哈，记得就浮在上面，反正随时看一下按，哪个储存格就哪个 sale， 后面东西呢就把它丢到前面去，后面东西丢了，那再串一个回圈，其实可以做出很多的变化。OK， 基本的东西啊，那我这写法其实跟某些书里面，大部分的书里面写法不太一样，所以你们自己如果看书学哈，可能看到的跟我讲的又不太一样，因为我的教法之前可能会教比较物件导向了，不过后来发现这一般人不太能够接受，所以我就说改成现在的写法。现在的写法有几点优点，一，程式比较短，没几行，你会发现啊，其实刚刚做完这些事情就三行嘛，一个回圈加一行而已啊，这第一个程式比较短。第二个哦，程式比较直觉，其实直觉意思说反正你看的啊，你看知道你做什么你就会写得出来了嘛 OK， 所以大概会两个特点啊，这种写法啊，算是也蛮独创的，因为你在网络上看到的写法应该都跟我的不太一样哦，所以我有自己的一套东西啦，而我写来写去都是写这一套，有没有问题？也没有问题啊，写很复杂也没有问题啊，像最近写一个从什么网络上抓资料啊，这引起很大的回响，很多人我看了我东西说哇，原来从网络上抓资料程式可以不用写那么多，真的就几行而已啊，所以最近也开在像动物基金有开课啊，有开进阶课，然后也有因为这样关系看了我的影片之后就来学习的啊，其实也蛮多，他说哇，然后下课的时候跑来问说老师你这种写法哇好厉害，怎么才几行就可以把网络上资料抓下来，对啊，就本来就没有几行，因为 VBA 哈，你可以写得很复杂，你也可以写得很简单，那就看个人了。好 OK， 所以有的时候我是觉得就是一些经验分享啦，有些时候其实不用拉里拉扎的，而且有些时候哈，
真的坊间的书籍给你太多讯息，是真的你根本不需要，不是说你以后也不需要，是暂时不需要，因为你的程度还没到那里。为什么跟你讲那么多啊？也许你可能只是一个小学生嘛，小学生跟你讲，小学生应该知道，你跟他讲一些人生大道理，或者是跟他讲那些出了社会之后，他还小学生，你跟他讲出社会怎么样怎么样，这太遥远了吧。 OK， 所以有的时候尽量我的这种叙述方式是比较简短的。 OK， 所以请各位先。